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安林，欢迎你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地方是重庆合川区云门镇。云门镇地处合川东北近郊，由原来的高隆、天心、云门三镇合并而成。云门镇距离合川城区9公里，濒临嘉陵江边。云门镇始建于北宋，清代改为云栖镇，民国初恢复原名，也是重庆百个经济强镇建设试点镇之一。现在我们大家换一个角度看云门镇。